爱订我频道。做伙食到红梨饭配排骨酥。嗨，我是猫咪阿月啦。嗨，阿月仔，今仔日中昼食啥？我食红梨饭配排骨酥，往来炒大肠仔甲卤菜头。红梨饭，顶悬有一粒一粒红红的，迄就是红梨哦。啊，是土仔阿草。红梨是五谷类，伊的纤维质是普通白米饭的10倍，营养阁好消化，也阁有对，红梨有足侪营养的，配香公公的排骨酥上合味，饭后阁有豆奶哦。多谢猫咪阿月仔小解今仔日的中昼顿，免说你，咱做伙来食，含含含，莫紧食，喙斗好，咬大汉，人学乐。做伙来溜。红梨饭，红梨饭，排骨酥，排骨酥，往来炒大肠仔，往来炒大肠仔，卤菜头，卤菜头，豆奶，豆奶。若是你有介意台台好朋友的影片，请甲阮市赞分享订阅频道哦。多谢。